准备好了吗？冠军1架飞机，亚军一辆跑车，季军1个热气球，第4名1个比心兔兔，第5名1个礼花筒，第6名1个千纸鹤就行了。走。海上一阵风吹起，白云涌向陆地，季风带走沙砾，四季冷暖的交替，多鲜活的生命，有枯萎的痕迹，是奔跑中突然袭来的风雨，是黑暗中一根火柴燃烧的光明。也许你猜不透未知的宿命，像流星飞行着的却不知目的，可是我却愿意相信，最渺小最微弱最柔软最无畏的你，用尽了全力努力的回应，在无边在无尽在无界，总有一线生机，光亮你自己。OK 了，半首就行了。OK 了，半首可以了。老黑啊，半首，半首就可以了。好，我把那个刚才投的票给大家发成福袋啊，这个钱我不拿了，好吧？这个钱我就不拿了，我把这个1000多币直接发成福袋了啊。这个钱你们拿着吧，半首就行了啊，2个半首，我让你们尝一下整首歌的滋味啊。走，下一位，Go。OK。听我的没错，猝不及防，稍等。走，猝不及防，猝不及防。心太多的
OK， 2分钟啊，刚好，每个人是2分钟啊，你选的歌曲不能超过2分钟啊。来，下一位，走。一首阿木版的《诺言》送给大家。我不明白这世界为什么会让我感到那么多伤悲，我不知道相爱的2个人留不住一个褪色的诺言，我不了解沧海桑田能将一切相信的事改变，我不相信付出过的真心要收回就能收回，我不明白人世间的聚散只因为我们所谓的缘分，我不知道这是你的借口还是我把爱想得太天真，我不了解天长地久要用沉默的寂寞来等，是你让我的心痛一天比一天深，无奈人在风里人在雨里人在的岁月里漂流，你我不能冲动不能停留不能抗拒命运左右，想挣脱为爱戴的枷锁，熄灭为爱点亮的灯火，一个破碎的圆破碎的美梦留它有什么用，无奈人在风里人在雨里人在的岁月里漂流。 OK， 2分钟了啊，来下一位，走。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可能会掉进了大海，可能有些往事回不来，可能岁月会偷走等待，爱了很久也许会分开，我们一同喜欢着现在，我们曾经被别人取代，我们都有类似的遗憾，所以一起要留在人海，回不去的阴霾让我为你掩埋，哭了1晚的你的样子从此都种在我的脑海，月亮下的对白单纯的像小孩，你有好几次问我那是什么，这就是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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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， 来下一位。我的伞云出蔚蓝天空下涌动着金色的麦浪，
就在那里，曾是你和我爱过的地方。当微风带着收获的味道吹向我脸庞，想起你轻柔的话语，曾打湿我眼眶。OK 的，可以的啊，来下一位。可是啊，我却愿意去相信，最渺小、最微弱、最柔软、最无畏的你，用尽了全力，努力的去回应，在无边，在无尽，在无界，总有一线生机，衡量你自己。我听春铃大夜上，一诉言与人平生，长饮过里中一绪，600年泥塑，沧海一梦。不爱不定，最无畏的你，我送你，最无畏的你。OK， 6个人啊，第一个半首歌曲已经唱罢啊，投出你们心中宝贵的一票，不要去刷屏啊，投一次就 OK 了。喜欢谁给谁投出宝贵的一票，你们的投票决定他们的名次排名啊。让我们先把这一波的投票投出来啊，3啊，等一下我没有覆盖掉啊。好，非常紧张且刺激的环节到来了，3、2、1，开始。动起来了啊 ，OK 的，来，谁是第一个？谁是目前领先？感谢芳芳，哇，比分咬得很紧啊！海风轻轻吹过我的脸庞，阳光温柔地洒在我身上，海鸥自由地飞在天空中。有没有可能加赛呀？它会在游乐场，白云在偷看彩虹的模样，太阳总为了船长指方向，海浪抚摸着沙滩的衣裳，我们每天都为它换上新装，这个方向这个迷茫世界上有你去闯，我想让自己许个愿望，抓个星星坐在月亮上，我想让自己随风歌唱，音乐就是我的信仰，我想让自己飞翔，年轻时翅膀我要飞过太阳，最后40秒谁？我想让自己迎着太阳，找到那片属于我自己的信仰。
在天空中，像快乐的徘徊在游乐场，白天在偷看彩虹的模样。投票结束，来，第一个俊男，恭喜俊男获得第一波歌曲的7分，恭喜俊男的7分。下一位小金，恭喜小金获得本场的5分，获得本场的5分啊。下一位，哒哒哒，船长指方向，海浪抚摸着沙滩的衣裳，我每天都为他换上新装。 OK 的啊，这些的支持率啊，并不能说明任何问题啊，支持率只能说明现在目前大众的听感可能更靠那个什么一点，更靠这个支持率更高一点的朋友们，所以说喜欢他们任何一个人，给他们任何一点点关注，这是最大的支持了啊！感谢各位的点赞和关注，谢谢你们。OK， 那么接下来大家的头上都已经有了啊，有了之后，第2首歌是否能出现黑马，是否能出现反超，是否能出现加赛？那么我们把第2首歌要掏出来了。